其实我就见不得有人呢天天吹国产车，什么弯道超车，这有弯道超车，那有弯道超车，拿什么弯道超车？如果我们真能弯道超车的话，还用得着前几天那16家车企联合起来签协议，不能恶意降价吗？国产电车为什么不直接凭这个实力干死特斯拉，直接就给干死就完事儿了呗？为啥？怕特斯拉不降价啊，一起拉特斯拉一起入伙，割国人的韭菜。这个事儿啊，不但丢人，还没有骨气。这就是你们所支持的国产车啊，包括比亚迪在内。我们终于不受外人欺负了，而如今我们支持的以比亚迪为首的15家国产车企啊，联手特斯拉啊，就在前几天，虽然是黄了啊，他们签署了一个不降价协议。这其实就是垄断的雏形，想搞垄断的雏形，这是一种价格联盟，说白了就是不要脸。我想问这15家国产车企，你们到底是企业家还是资本家？你们怕特斯拉一而再三的降价，而联合特斯拉签署不降价协议，是否在告诉消费者，便宜谁也不能便宜给中国老百姓呢？不得不说啊，比亚迪等国内车企把这个割韭菜协议取个名字叫做啥呢？汽车行业维护公平竞争市场秩序承诺书。我们普通老百姓买个车并不容易啊，可以说呢，买台车对于中国90%以上的家庭来说呢，它仍然属于是一个大宗商品，负担呢不容忽视。而厂家降价受益的将是双方。你们捆绑特斯拉啊，签此协议，良心何在？虽然事儿过去了，但是说我们谁也不能忘了你们这15家车企曾经干的这些龌龊事儿。16家车企都有谁呢？为了避免大家忘记啊，我们数一下：一汽、东风、上汽、长安、北汽、广汽、中国重汽、奇瑞、江淮、吉利、长城、比亚迪、蔚来、理想、小鹏、特斯拉，哪有一个好货？哪有一个好饼？其中只有一个特斯拉是外来的。马斯克都曾经说过，美国人要善待美国人，中国人呢也要善待中国人。一个外国人都懂的道理，你们却不懂。既然你们签此协议在先，那么我们国人消费者是否也要团结起来签一个协议呢？并号召广大人民群众以及消费者擦亮双眼，团结一心，坚决抵制你们这种文字游戏的行业垄断，为我们国家汽车产业竞争发展出一份绵薄之力呢？我们该不该这么做呢？这些车企之所以要拉特斯拉签署这个丢人的协议，我跟大家说，是因为特斯拉的连续降价，搞得他们没有任何还手之力。有朋友说那不对呀，那比如说比亚迪吧，它车卖的多呀，市场份额占的那么大，它怎么还会怕特斯拉呢？其实卖的多不代表市场的份额它就大，你最大的市场还是普通消费者，而消费者买电车用于家用的却少得可怜。为什么说国内电气化乘用车基本没救了呢？我们可以看一下，2023年上半年，按每月220万台乘用车，合计1320万台乘用车，其中电车的渗透率按30%、35是36计算，大约500万台电动车。另一个数据呢，就是2023年上半年的网约车、共享车卖了400万台，基本都是电动车。2023年上半年500万台电动车，其中400万台卖给了共享车和这个网约车。可以说呢，离开政策的支持，根本也没有多少私家车主啊买这个电动车。16家车企为什么要联合起来搞不降价协议呢？大家想过没有？其实他们最终的目的就是在不降价的基础上想哄抬车价。我可以预言啊，如果没有外资车进入中国市场相互制衡，那么汽车将会是继房产、教育、医疗以外的，对我们就是消费者形成一个巨大威胁的又一座大山，能压得我们喘不过气来。但令这16家车企遗憾的是什么？这次降价协议在不到48小时之内就宣布流产了。其中原因不难想象，就是他们想联合起来搞垄断这事儿呢，消费者虽然是无能为力，但国家必然出手制止，因为其影响与这个动机太恶劣了。汽车市场一定要百花齐放，相互竞争，才能产生这个优胜劣汰，让我们消费者得到实惠，绝不能一家独大。不信你去看看3大运营商，
就是我们花钱买的流量用不完，比如说月底它给清零了，你不知道的情况下它涨月租，啊，还有腾讯呐、酷狗等等都越来越不像话，你吃相都一个比一个难看。你现在汽车也是，我花钱买的好多功能不能用啊，我要花钱开通啊才能用。既然你不让我用，为什么你卖车的时候你不把这个功能的钱你给我去掉呢？这都是些什么企业？说他们是资本家，其实都是抬举他们了。呸！好了，谢谢大家，我是汽车机械师沧海，我们下期再见。